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秘境猎人徐凯，好久不见。然后呢，今天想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就是呢，我更新我的相机了。我买了一台 Sony 的 A7C II。为什么我要买新相机呢？其实一直以来呢，我都很想要更新我的传达画面的品质，很想要把大自然真正的更贴近眼睛看到的样貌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我也很想要拍出一些高画质质感的大自然的照片、影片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呢就是想要来测试看看这个新相机。如果我到秘境使用这个新相机，它跟我平常用 Pocket 3还有GoPro 它的差别会在哪里？首先，它的差别就是我这样子拿着自拍真的是非常的重，但是呢，为了好的画面，我们就来实测一下。黑糖虽然12岁了，但到了户外还是兴奋的像个小狗狗一样。小时候印象这里的瀑布都可以近距离的接触，名副其实就像是一个游乐区。但过了快要20年，整个地貌都变了，现在只能远远的观赏。好，所以呢，走了1.7公里，到了最上面呢，它这边就会有警示栏，让你们不要走这2条路。但是其实呢，里面呢都有一些登山队的那个吊牌，所以应该有一些登山比较厉害的前辈们都会往这2条路走。OK， 我们今天轻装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到这边吸收一下芬多精。好，我走到这个岔路口了。刚刚呢，我们是从那个关瀑亭那边上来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直接走这个岔路过去。它这边是赏景步道，赏景步道呢，直接下切就会到我们一开始的出口。OK，let's go。在赏景步道的途中，看到一个最美的观景台。
好，今天呢就小小的测试一下几个片段。第一次拿去野外拍的感觉呢，我觉得非常的不容易，真的。因为相机有太多的自定义的选项，所以我觉得它是真的需要很多的经验去累积，你才能够很快速的抓拍。以及呢，跟以前我用 GoPro 还有 Pocket 3差别最大的就是稳定的功能。因为相机呢，它已经有很积极的稳定了，但是呢，它比起这个有稳定器还是差太多太多。那我觉得 Pocket 3呢，就是非常非常懒人的一个Vlog 相机，你真的就是随拍，它就是随稳定，它就是会跟到你要的人身上，或者是你要拍到的东西身上。那相机这个东西呢，它很细腻，画面回来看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差别是真的差很多的，而且我觉得看到的画面会更贴近于肉眼所看到，我觉得那是一份画面真实的感动。但是呢，它真的就是有好有坏，就是坏呢，就是你必须要很稳定的去做，你不可能在户外我还要带一个稳定器，所以呢，它必须要用定镜的方式，或者是你真的就是要手非常稳。那我觉得呢，现在呢就是慢慢的训练，然后测试。那希望以后呢，我在野外的时候呢，能好好的运用相机去拍出更好的一些 B-roll， 更多画面，把它当做主镜头。那我觉得呢，要有办法把相机拍的直觉真的很不容易，尤其是录影这件事情，因为它有太多焦段的选择，然后对焦的选择、光圈的选择，还有镜头的选择。今天你要换镜头，或者是你要用一颗焦段比较广的变焦镜去做一个铝合镜，但是它可能就会很重。那我今天选择呢是有点像是大三元的感觉，然后它镜头可以轻，比较轻。但是呢，如果今天我要广角，或者是我要到特写，那我可能就要换镜头。所以呢，那个换的顺畅度跟你东西放在包包里面的好拿的程度，我觉得这都是要考虑到的。所以有可能没办法一次旅行中带3颗镜头，有可能带2颗，甚至只能带1颗。那他要做怎么样的选择？我觉得那都是一个未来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实验跟过程。所以呢，我会在未来我的影片当中呢，更多的去使用相机，拍出更细腻的东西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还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分享如何使用它的周边的配件、抛包，怎么样更好拿、更好挂。我觉得这些配件其实对于如果要走到户外的话，非常非常的重要，选择也很重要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会更多的分享，然后呢，也很希望大家已经是高手、已经是前辈的人呢，有走到户外的，你们可以推荐我一些很好的配件、很好的设备，能够好的挂、好的操作、好的包包等等的。麻烦留言给我，告诉我，我希望呢能够拍出更高品质的东西，然后呢也希望呢更多的与大家有更近距离的互动。对这频道有兴趣的人，记得要订阅，然后希望你们可以多多留言，分享你们的想法给我。然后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也可以多多的把这个频道分享出去，给更多喜欢户外的朋友认识这个频道。谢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